大家好，我是 Fred。没想到上支影片有粉丝被安利到，还蛮开心的。毕竟多数人都是牛马，赚钱不容易，所以我还是倾向用少少的钱去找到摄影乐趣。然后想顺便回应一些观众的看法。首先，这个相机不算太贵，我购买它更多是基于品牌、制造工艺，所以别对画质有太多期待。甚至可以说，如果你不用心一点拍，那结果一定会很糟。可是换个角度想，如果照片画质一般般，但构图、光影、色彩都很棒，那我想应该也不会有人觉得是一张太差的照片，对吧？用尽量低的成本去买一台外观好看、带着出门、单纯能照相的产品，让科技辅助你的部分降低，并赋予更多自己的感受呈现在照片里，这大概是我玩这类相机的乐趣所在吧。如果说纯粹以画质取向，老的数位单眼绝对更超值，但它适用的人群又会更少一点，因为操作起来和现在主流相机差异大，割裂感会很强。回到正题，所以我今天讲的就是一般 Nikon ONE 的原生镜头。先声明 Nikon ONE 的 AW1 防水系列我完全不讨论，因为 AW1 的配置跟 V2 几乎一样，差别就是多了防水，但也少了观景窗。而且防水相机的按键我自己觉得很难操作，不顺手。更关键的是 AW1 系统原生就只有2颗镜头，你如果要下水，这2颗镜头在水里的广度根本不够，你还不如直接去买运动相机。首先广角变焦镜，这应该是最多人使用的焦段， Nikon ONE 就有3颗，10到30、10到30 PD、11到 27.5。第一颗10到30便宜而且有防震，作为第一代标准变焦镜，其实它的镜片用料还算不错，但它是这个系统里面唯一被官方认证光圈出问题的镜头，有公开召回过，这是最大的风险。并且以这3颗镜头来讲，它的画质比较弱，重量115克也是3颗最重。如果你不想花那么多钱，偶尔又会录影，买这颗就对了。再来是10到30 PD， 画质好，单手操作最友善，适合你把Nikon ONE当口袋机，收起来短小，开机马上就能拍。你千万不要觉得电动变焦对录影很友善，它这个变焦在录影过程当中非常难用，你转了半天，它只会缓慢放大一点点，只是10到30的距离会转到怀疑人生，本来不会晃的画面都被搞得很晃。若是你录影的过程当中不会去改变焦距，那这个镜头的防震对录影蛮有帮助的。比较显著的缺点是它不能直接安装滤镜，装上这个镜头你就当作是一台画质不错的数位相机，拍照录影都适合。最后是11到 27.5， 画质很棒的变焦饼干镜，尤其是边角的画质特别优秀，不会有那种中央很清晰但边缘衰退很明显的感觉，总体影像比较利落，像一颗画质优先的薄饼。若是你主要拍照不录影，这个镜头应该很适合你。缺点很直接，它没有防震，白天很好拍，低光源要注意快门速度，并且广角的等效焦距是30 mm， 稍有不足。它的体积和重量跟10到30 PD 差不多，主要的差异是它可以安装滤镜、手动变焦。以拍照的角度，我其实比较推荐这一颗，因为有时候在路上抓拍，电动变焦在变焦时会延迟，还是手动变焦快得多。标准广角镜里面定焦只有10 mm f2.8 能买，虽然光圈就大这么一点点，但对于这种小底相机来说，在低光源拍摄还是蛮有帮助的，并且它的体积和重量也比上面3颗轻小。但缺点也很显而易见，固定27 mm 不是每个人都能习惯。再来就是它没防震，对录影不友善，而且这颗镜头在画质层面的表现是着重于中央，边角画质稍差，变形也比较明显。也就是说它的画质不见得比上面的变焦好，基本上是互有胜负，所以这就是看个人喜好了，反正他们价格都不算贵。如果上面的镜头你已经拥有，那接着第2颗镜头要怎么选？我会推荐30到110和 18.5 1.8， 这2个镜头几乎是公认Nikon ONE系统中性价比最高、评价最好的。30到110它就是那种平常你可能用不到，一用到就会觉得幸好我有买的镜头，拍小孩、拍宠物、拍活动、拍舞台都很适合。这个镜头除了补齐你没有的焦段，它本身轻小，具备防手震，画质好，还能拍出一点前景深，这种价位和表现我几乎找不太到缺点。而 18.5 是这个系统最轻的镜头，仅70公克，等效焦距50 mm， 也是我觉得必买的镜头。大光圈对小 CMOS 的帮助懂的都懂，除了低光源画质更好，能拍出前景深之外，我另外又发现Nikon ONE几乎所有镜头都是7组光圈叶片，圆形光圈散景还不错。这个镜头唯二的缺点就是没有防震，全开光圈指边也稍微明显一点。最后我想讨论2个懒人镜头，10到100 PD 以及10到100。先说结论，这2个镜头我比较推荐买10到100手动变焦版，它们和10到30比，画质差距其实不大，但输给30到110比较多。首先10到100 PD 它与Nikon ONE一同发售，为什么第一集有说到Nikon ONE当初可能想往录影机的方向走？
当时很多这个镜头的报道都会写到灌注电影概念。由于是电动变焦的设计，它非常重，达到530公克，口径72迷你，侧边润的按键会随着你的力道改变变焦的速度，并且它还有个设计，当侧边的 lock 你锁定后，就算关机也不会收回镜头，会记录你最后使用的焦距。当初发售的价格可是高达$750，但老实说，这是一个令人失望的镜头。首先它很重，所以搭配机身起来非常不协调，再来就是它的画质有点糟，尤其在广角端，变形和色散都蛮严重的。这都算了，更重要的是它主打录影，结果它在变焦的时候会出现光圈闪烁，有点类似富士18到120电动变焦的状况。就算我用全手动模式把光圈固定在 F8， 在录影的过程当中变焦，仍能看到闪烁，这真的就会让人破防。我已经不知道买这个镜头的意义了。所以这颗镜头除非你是基于好奇和外观，比如前一阵子我看到有人出售尼康 One V2 加上兔笼和这个镜头搭配，看起来有些电影机的感觉，很专业。此外我想不到购入它的理由。第二颗10到100使用起来的感觉就截然不同，它的材质和做工比较像一般的尼康 One 镜头，本体非常轻，仅298公克。我从10到30和30到110换到这个镜头使用时，在重量和画质上不会感觉到有什么差异，没有那种割裂感，反而觉得方便许多。所以如果你喜欢大变焦镜头，我极力推荐这一颗。我还记得当时能把高倍率镜头做得如此轻便，是很受大家欢迎的。只是这个风潮是由 Panasonic 掀起，因为Nikon One 实在太小众。当 Panasonic 推出14到140二代镜头，重量仅265公克时，网络上才有人回头去和这颗10到100做比较。老实说，Nikon One 这个系统越到后面，你越能感觉它对标的就是 Panasonic M43。最后想跟大家提醒，购入这些镜头要如何检查它的光圈叶片有没有出问题。第一，机身 M 模式固定光圈快门 ISO。第二，拍一张照，确认这张照片的亮度。第三，调整光圈到其他数值，再拍一张照。如果你发现怎么调整光圈，拍的照片亮度都相同，那就说明它的光圈出问题了。倘若真的很不幸遇到这个状况，我记得民间也蛮多店家会维修的。总之，这是一个折腾人的系统，但我对它的包容度很高。比如我之前去澳洲，32 mini f1.2 光圈挂了，我就把它寄回台湾，修好之后再寄送回来使用。这一集的每一颗镜头规格我已经整理好，有兴趣的观众可以暂停观看，下一集会再介绍剩余的镜头。祝大家拍照愉快。